太久没有，哦，我没，我明白，我发誓。那个，你不用。嗯。又怎么了？可以把那两个彩灯关掉吗？ 这下好了，轻松多了。对不起。窗外路灯下面的摄像头，是不是还对着我？哎。 头发，sorry， 不要笑，你笑什么？